爱尔兰被称为是大西洋上的绿宝石，它有连绵不断的青绿原野以及壮丽的海岸风光。而将这两者完美结合的景点就是莫黑断崖。这里位于爱尔兰的西海岸，就面对着蔚蓝的大西洋。断崖上的青青草原如地毯般绵密而柔顺，但离海平面约200公尺的峭壁却又显得如此险峻。整个莫黑断崖绵延约8公里长，从南侧到北侧各有不同观赏角度。断崖上还有瞭望塔等设施，从早到晚随着光影变化，可以感受这处人气名景的不同风情。西海岸除了自然景色，也有城市风光，比如港都高尔威，除了保留过去的城墙等古迹，靠近码头的大街也显得缤纷又有活力。丰富的自然与人文景色，交织出爱尔兰的独特魅力。董新文，爱尔兰报道。